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J Flower 的创办人兼花艺师 Elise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圣诞节就快到了，家家户户都挂着花圈，那你们知道花圈的由来吗？圣诞花圈也叫待降花圈 Advent Wreath， 在拉丁文中有来临的意思，指的是等待耶稣再度降临。花圈上面绿色的常青树枝代表生命，圆形象征永远，绿色花环代表永恒的生命，纪念耶稣使我们得永生。原本为一位德国牧师在简单的木环上插上四根大蜡烛、24根小蜡烛，随着圣诞节越来越靠近，就逐一的点上。当最后一根蜡烛点燃时，就是圣诞节了。后来简陋的花环则进化为松叶花圈，象征当时人们在路上护松叶迎接耶稣基督的到来。而花圈上的蜡烛由原本的28根简化为4根大蜡，改为每周点一根蜡烛。一些家庭开始改以冬青的树枝条来编织，并以叶子和果实来装饰花圈。冬青尖尖的叶子像是耶稣被钉在十字架上所戴的荆棘花王冠，而血红色的果实则象征耶稣奉献时所流的鲜血。在做花圈的时候会觉得特别的有意义。影片开始前，请大家一定要点赞，因为我希望你可以在播放列表找回这部影片。而我还是要强调一下，这个频道是专门培养花艺生活美学，如果你不想错过这些资讯，你可以免费订阅我的频道，然后打开小铃铛。 Nice。那花圈有非常多的尺寸，有大有小，那我们今天就是先示范小的。那我们有这么多的素材，今日花材有圆叶尤加利叶、白季花、石斑木、黑珍珠、虎眼、黑种草、小凤尾鸡冠、小银果、蜂巢果、岛柏、雪松。然后我们就开始先以叶子来做。哇，它这个这么的大，那我们就先把它剪小一点，可以一次先剪掉一些。在做的时候都闻到那个香味，真的很疗愈耶。好，那我们这个雪松也先剪下一些。哦，好，那就是叶子一样，都是先把它剪下一些。那我们就是可以开始做一下排列。啊，有时候花材很多种，你不晓得怎么样配的话，就是最简单就是你可以比比看，你看你是不是觉得是喜欢的。就是其实花圈可以很多种的做法，你可以全部都用绿叶，那你也可以加你喜欢的一些材料啊。然后这个是膜带，但它自己有铁丝，所以就把它缠紧。那因为这个藤圈，它其实它你也可以把它刺下去，让它可以再更固定一点。然后那你就用力绕。就是用力缠紧，听到那个很卡紧的声音这样子。那好了之后，我们就是顺着这个顺时针慢慢把它围成一圈这样子。所以这个动作你可以开始把这些剪短啊，然后开始做排列。但因为这个会被看见啊，所以你就是接下来补的时候，就是把这个把它遮起来。那一样就是把它这个洞就用力把它插进来，然后一样用力缠紧。它插进的时候，它已经有稍微固定，然后再用力缠紧，让它有个支撑，就稍微用点力哦。
哦，好，那我们这样子就剩一点点，再把它做一下收尾，然后这个一样，把一些叶子把它插进来，用力把这个还有细缝藤圈插进来，然后再用力缠。你们在用的时候就是要抓紧一点，它就不会倒来倒去的。那像这个啊，这个你们如果有热熔胶的话，其实也可以用粘的，或者说一些小果实啊，就是都可以用粘的。如果说就是觉得这样很可惜的话，这个就可以用粘的去补这些空洞。看这个非常的特别呢，那看起来旧旧，但是其实放的就是很吸睛的。像这个蜂巢果，因为它很短嘛，那如果我们说想要让它跳起来一点，我们也可以再架铁丝，就可以让它高一点了，因为这个边是塞下去比较扁嘛。好，那我们就把它架铁丝。稍微捏紧一下，然后这个长的就是绕短的，用紧一点，缠紧一点，绕个两圈左右。好，那我们就用这个花艺胶带，这个要用力把它拉开，拉开它才有粘性，然后把这个铁丝的部分缠起来。那你可以去看，你想要再补哪个位置，就把它插进来。那它这个就是会比较高，会比较有层次一点。那其他部分你觉得，哪边可以想要再加，就是再用力插进来。就是最后检查，然后做个收尾啊。看加了这个，就是让它有那种跳动感。那好了之后呢，我们就看一下这个后面这个最后的线，把它拉紧，拉紧一点了。然后从这边再缠，它这个是有弹性的，那你就是多缠几圈，然后让它紧一点。哦，好，那多的就把它剪掉了。好，那这样就完成喽。那就是你可以用原本的绳子把它缠起来，然后挂在门上，或者说。你也可以选择用缎带，让它就是有不一样的感觉。这个加缎带就是会更有质感。那我今天就是先示范用缎带，它的长度的话就是你就是自己量一下，大概想要多长，因为看你门的高度这样子。好，打完结，那我们圣诞花圈就完成喽。我们今年圣诞节又开实体课程，早鸟优惠活动直到12月10号，购买方式在影片下方描述栏。我们也有提供花材包，你可以边看影片边自己做，数量有限哦。再搭配今天早上我心血来潮做的圣诞树，这就是我们今天一系列的圣诞花铃。如果你想知道圣诞树怎么制作的话，你可以重新回顾我们之前圣诞树的影片。最后，希望大家喜欢这部影片。如果有什么问题，可以给我留言。只要你们能在今天的内容学到点东西，能够帮助到自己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那接下来我都会继续分享关于花艺设计的免费讯息，如果你不想错过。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然后打开小铃铛，无私的把影片分享出去。我真心的祝福为这部影片点赞的朋友们，
早日成为花艺高手。我们下次见哦，拜拜。为了提供更好的品质，我们换名字喽，改成金花艺 Jade Flower， 那就是稍微点缀一下之后，我们就用它放起来。